二月四日，网红狗头萝莉疑似与粉丝告别，迅速引起网友热议。狗头萝莉表示：“我年少时选择删，是因为我觉得外面的世界很精彩。我被网暴时选择删，是有人告诉我不应该为别人的错误而买单。律师那件事选择删，是因为舆论好转，让我看到希望。现在我做了这样的决定，是因为我想再拥有脸蛋和完美身材，将这份美好永远停留在生命的最后时刻。因为我是诺夫，我无法想象离开了网络世界，以我的名声，我应该怎样在现实生活中生活？我化了精致的妆，穿了自己最喜欢的旗袍。我希望在我走后，大家惋惜地说，这么漂亮离开了，多可惜呀！如果你们有能力的话，给我定制一个美少女战士或者苏卡拉的骨灰盒，然后把我埋在广州保利世贸博物馆。如果人有灵魂的话，如果人有来生的话，我希望我们下次的见面是，大家好，我叫狗头萝莉，是一名主播。看到消息后，网友纷纷表示担心，看得出他的心情非常失落。最后，不管怎么样，也希望他一切平安吧。